的话就可以运动半个小时，然后到7点做早饭，7点半上桌，爸比8点要出发，差不多刚刚好。然后这个猫就是说又给咱叫醒了，本来打算休息一下躺一会儿的，然后就赶紧去做早饭吧。猫猫头会主动贴近手的话，整个撸猫过程就非常的丝滑。打开冰箱打算找一点食材，就是说除了鸡蛋和水果啥也没有啊，那就搞一点山药进蒸锅蒸一下，然后那个燕麦银耳粥好像是，然后再搞一点面包进烤箱。甜甜的切点水果，这个哈密瓜终于吃到最后一个了，之前一大箱吃的咱好辛苦啊，然后这个狗又乱尿尿了。就是搞点花生，再搞个茶，然后给自己搞个美式，休息一下下吧，稍微喝点茶，稍微等一下爸比回来，然后就